曲《我们美丽的祖国》。我唱着大刀向鬼子们的头上砍去，砍到我身上的却是巨大的贫富差距。姑娘们不再抗日，只要有东西交换，金钱如粪土，鲜花需要肥料来浇灌，交易理所当然，别再做白日梦。只能看不能碰，得不到的永远在骚动，点亮夜生活的不是你家的白炽灯。你想给姑娘读首诗，她要跑车的引擎声。你开始怀疑人生的爱情不是万能的，姑娘是英超赢不了，谁叫你是曼城呢？你咒骂富二代，他们是扶不起的阿斗，他爸爸是皇帝，你却只是阿猫阿狗。你握紧拳头，只能拿墙壁来撒气，觉得该枪毙的人开着玛莎拉蒂。你压抑恨不得宰了全世界的傻逼，但别忘了你还生活在这片神奇的土地。我是国家的主人，想要的却只能又见另存新闻联播演话剧，电影频道播新闻又是灾难片，投资有税收做后盾，道具用一次就埋了，根本不在乎成本，情节紧凑，期间还有奇迹在穿插，网民热情高涨，特别是遇到辟谣的专家，五毛们开始加班，微博开始被误删，新闻发生在中国，发言人跑去了波兰，想在江里掀起波澜，但这不是江，这是湖，如果你没听明白，这不是你的江湖，你中了毒却不知道来自哪一种食物，处方药都能买卖，叶子该属于绿色植物，涨价像个怪物，2000买不了一盎司，70年后政府能无偿收走你的房子，你交出钥匙用积蓄买票坐上动车，兄弟我给不了你别的，只有说唱版的红歌。我们。